患有就是还没有吃产品以前哈，你是有什么严重的问题呢？我咳嗽最少都有30年了。咳嗽咳30年哦。哎呀。那你咳到什么样的情况呢？我咳到是不可以做工的。哦，咳到为什么不能做工呢？因为呀，咳到你咳嗽咳到不停，你讲话都你哪有力气去做工？晚上没有睡觉。哦。所以你有没有看医生呢？有啊，看了很多医生。那医生怎么说呢？医生说你药是我的药了，因为吃那个咳嗽药，每个人都清楚知道，咳嗽药里面有那个吃了就要睡觉的那个成分啊，那个成分我吃了30年，你看我那个药中毒了，就已经中到很深了。说它对你有什么影响吗？那个咳嗽药？如果现在没有吃，就不会睡觉。哦，完全不会睡觉啊，完全不会睡觉。要吃安眠药，吃到很重的安眠药。哦，还要吃到很重的安眠药。就是说，现在你咳嗽这么多年来，医生都是依赖，就是这个咳嗽药水喝不好，还是继续喝？没有办法吗？你咳嗽的时候人很辛苦。OK。So， 这边我看到你，在几年前因为一次意外对。你的左脚。我的 hip。你的 hip 啊？呀，髋骨。脆掉。脆到完了。多久的时间你不能走路呢？没有多久，因为我新加坡的医生很好，他换了一个钢的 hip 没有给我，就隔天就可以走了，不过很痛。怎么痛法呢？痛到很厉害了。痛到要跳楼就对了。痛到要跳楼。呀，很痛。一般就是你有打吗啡之类的东西吗？我的吗啡在医院呢。我的吗啡用了很多，痛起来没有吗啡是不可以控制的。痛到心。痛到流眼泪就对了。OK。再来这边最后一个，我们还看到你还有那个前列腺的问题。对。说你本身就是年纪大了才前列腺还是什么？这是有4-5年了，也是4-5年了。说你种种的这些问题呢，就是 before 你吃产品前说你是几时开始接触我们本地的这个胎盘素这个产品呢？是2个月前了。2个月前了。2个月前。由谁介绍你的呢？是由我的朋友阿明。阿明。阿明在哪里？我们给阿明一个掌声。OK。阿明介绍你的时候跟你怎么讲呢？他说你尽管拿去吃咯。如果你不可以睡觉，前列腺有脚趾又痛，你拿去试试看，因为这个产品是由头补到脚的，你试试看会不会治好你的咳嗽。OK， 说你大概吃了多久以后呢，对你身体有改善呢？我吃了2个星期后就改善。有个机会我去海南旅游，我本来是冷的东西跟黄梨什么水果我都不可以吃的。我去到海南的黄梨小小粒，很甜，很好吃，非常好吃的。如果我第一天我吃1粒，没有事。第二天我再吃吃到4粒，到时候今天我也试治了很多黄梨都没有事情。就是一升课都没有。没有，不会有。刚才我今天喝了3粒野水了，野水最凉的。如果在以前喝一口就喝到半死了。那除了咳嗽的改善呢，你睡眠这一个的问题？我的睡眠也好了很多了。好了很多。是的。
连你的脚在以前一开始我看到你的时候，你有拿拐杖？我原来以前我是有拿拐杖的，现在因为不痛了。这如果跑很多楼梯，我还是要拿拐杖啦，跑到很高的楼梯。不过现在好像这样的已经30岁了。30岁。所以最后呢，就是你的前列腺的问题呢？我前列腺问题也是已经好了。所以你是吃了多少盒开始才解决的这个？我吃了一盒就是2罐了。2罐。2罐开始晚上就很少有夜尿了。所以到现在为止，你相不相信本地胎盘素这个产品真的能够帮到你？我自己治疗好了，我才介绍给我的朋友。给我的姐姐、我的亲戚每个治疗都很有效。好，我们访问到这里，谢谢Mr. Mo。